你给大家说一下，你表演什么节目？随意表演。随机表演 ，solo 啊！大船有请。好，老师，音乐起。哇，真帅！感觉有武术的意思。我深藏不露，远哥。蹦起来！太精彩了，太精彩了！是啊，没想到远哥还这手。哇，远哥，我们下午彩排的时候你一直深藏不露啊！过奖了。这个我都不会，太捧场了。你们两个人好厉害，他好厉害。谢谢你。